今我去买物件的时阵，我看到阮囝徛伫书桌头前徛足久的。这又我想到我细汉的时阵嘛是安尼，因为处理的关系，我看到我家的物件，我嘛实在伫遐轻轻上尔。如今家己做老爸啊，我向感觉足有感触的。跟你讲话那个人是谁？不认识，陌生人。他刚刚跟你讲什么？他说我叫他一声爸爸，他就给我一个糖果。啊，你有叫吗？没有啊。我乖。是呐。今天我去买物件的时候，我看到阮囝徛伫书桌头前徛足久的。这又我想到我细汉的时候嘛是安尼，因为处理的关系，我看到我家的物件，我嘛实在伫遐轻轻上尔。如今家己做老爸啊，我向感觉足有感触的。至少，我不买。因为处理的关系，我看到我家的物件，我嘛实在伫遐轻轻上尔。如今家己做老爸啊，我向感觉足有感触的。至少，至少，我不买。我你嘛体会一下恁爸较早的心酸。